石之呢？你怎么就笃定他在我这里？你我心知肚明，少给我来这一套。既然你什么都清楚，扪心自问，你还有什么资格见他？有这个功夫，不如回去问问你那个爹，当年到底做了什么好事。你什么意思？照片，世珍已经看过了。穆轩，放手！不要这么激动。有些事情，不是你不说，就可以当做没有发生过的。宋哥，穆轩。说吧。我和白氏成亲之后，就到上海做生意，很少回家。他不甘寂寞，就偷了人，还跟那个男的生下了一儿一女。我不认，他就要和那个男人私奔。半路上，也不知道是碰着劫匪了，还是那个男人反悔。总之是把他们杀了。那2个孩子呢？都被杀了。问完我，你就可以走了，不要再烦我了。爹，爹，白氏那一对儿女真的不是你的？不是。那到底是谁的？是荣定坤的。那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荣定坤，郭家镇人，光绪10年3月初4生，小名关哥，父荣有德。知道了，别再说了。爹，您之前提过，白氏的那一对儿女是你兄弟的，那他现在人在哪里？消失了。我亲手。你们再也找不到他了。你说什么？爹，你说什么？你亲手做了什么？那人到底是谁？啊？阿和，
也找不到阿和了。阿和，你明明知道我走投无路了，你为什么不帮我呀？你要是能体谅我，我也不至于走这一步。都是你逼我，都是你逼的我。爹，阿和是谁？阿和是谁？爹！是你逼我。先下去吧。杨秀成回来了，他查到一些线索，是关于你的身世的。方先生啊，方小姐，好久不见。杨先生好。那个，你们慢慢聊，我先出去了。温春里的事，我要向冯小姐和你的家人道歉。为虎作伥虽不是我的本意，但我也是个有罪之人。我这么一个小人，方小姐瞧不起也是应该的。但是之后，若有什么能帮得上忙的地方，你尽管吩咐，杨某一定车前马后，不敢有半句怨言。杨先生发挥特长，帮着七爷扳倒荣家，就足够赎这一桩罪了。至于你其他的罪，就不是我可智慧的了。坐吧。七爷跟我说，你查到了关于我身世的线索。是。荣定坤他其实不姓荣，而是姓秦。你说什么？赵华安自荣定坤开始闯荡之时就跟着他了，他知道荣定坤所有的秘密。我买通了他手下的一个亲信，那个人告诉我，前年赵华安的女儿嫁人，在酒席上，他喝得大醉，说了很多胡话，其中一句就是荣定坤不叫这个名字，而是叫秦水根。那他又是怎么变成荣定坤的？中途改了名字吗？好像从一开始，他就是冒名顶替的。那他就有可能不是我的生父。这个赵华安说的话可信吗？都说酒后吐真言，我觉得可信。荣定坤所有的直系亲属，他的父母、祖父母和兄弟姐妹全部都死于一场疫病。但是我听当地的老人说，荣家本来就住在镇外，又是关门闭户躲疫，本是好端端没事的，是荣定坤带着病死的发妻和儿女的尸首回家，把病带回荣家，荣家的人才会染病而死。反倒是荣定坤说是用了西洋的药，反而没事。你是说，他为了掩饰自己，杀了整个荣家？我是这么推测的。这20几年来，荣定坤从来不跟荣家剩余的老亲来往，宁可重用皇家的子弟，也从来不提拔荣家的人。这难道不奇怪吗？对，
心里有鬼，不敢和荣家人接触。没错。如果他的身份真的有问题，那他为什么要成为荣定坤？真的荣定坤又在哪儿呢？我会彻查此事的，杨先生。感谢你的情报，能帮上你，我也很高兴。我如今也算是迷途知返，我也希望荣定坤能得到应有的惩罚。可以问一下，七爷是怎么安排你的吗？助他吞并荣家，他把荣家台湾的运输线给我。这可是一份相当大方的奖励了。冯小姐，接下来有什么打算吗？若真的宣战，你同家上恐怕……我们结束了。他似乎误会我们俩是亲姐弟了。不过这样也好，就让他这样误会吧。不管真相如何，我们俩都是没有未来的。还聊着呢。哟，回来了！来，我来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来，哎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啊。啊，吃过饭了你？是啊，你还没去呢？啊，去晚了，红烧鸡子又没有了。我现在过去。哎，这儿了，慢点。好，知道。世珍，别等了，说不定你哥先回去了啊。才不会呢，我跟他约好了的。哦，好。时珍，哥哥，走，我们回家吧。嗯。抱歉，我来晚了。我听说你跟医院申请，要带一名家属一同出国，护士那边可都传开了。是我妹妹，我准备带我妹妹一起过去。你妹妹？她不是去北京教书了吗？这一次的奖学金啊，非常丰厚，所以支持我们2个人一起出国生活。我呢，给她挑了一所好的大学。就我妹妹的聪明才智，她一定能够攻读硕士学位的。没见过你这么可爱那种哥哥，你太太将来恐怕跟小姑子很难相处好了。我暂时可没有要求的。小姐，你要买房吗？这是荣氏商行新修的房子，这一片都是独栋，上下有4个卧室，2个卫生间，还有最新型的下水系统。这一片老房子都被拆光了吗？啊，倒也没有。那个西角那边倒有一栋老房子，
烧得不厉害，不知怎么一直保留着。谢谢。不客气。这边的房子差不多已经售出60%，再往前走3个路口就是河岸。到时候港口建设完成之后，4家船就可以。嘉上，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抱歉，刚才说哪里了？港口。哦，这是个民用港口。差不多有80到100个船舶位，这周边配套的这个商铺和酒店公寓楼都已经在修建了。嘉上，你喜欢航海吗？我舅舅才送了一艘新的游船给我，上个月刚刚下水的。我想请上同学和朋友，在船上开个鸡尾酒会，到时候一起来玩吧。多谢李小姐的盛情邀请，只是我有些怕水。平日里尽量不出海，恐怕让你扫兴了。喂，荣先生，你好，这里是北平饭店。之前给您留的大闸蟹，冯小姐一直没有来，您看还用给您留着吗？先留着吧。好的。嗯。喂，找谁呀？你好，我找一下住在3楼的冯小姐。她呀，她不在。她去哪里了？这我可不知道，她走得急，也没跟我们知会一声。那她大概什么时候走的？2天前吧，一大早拎个箱子就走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哎，谢谢。陈秘书，少爷，您立刻去查一下冯世珍的下落。好。少爷，是不是冯小姐出了什么事了？我怀疑她已经回上海了。怎么会回上海啊？冯小姐不是在北平教书吗？您立刻派人全上海给我找。尤其定姐孟虚安那边，一旦发现他的踪迹，立刻告诉我。好。怎么了？你出去一趟，看这样子心情还不好了？因为姨母的事情吗？要不这样吧，一会儿吃饭的时候问问他，看看他会怎么说。好。您别客气，吃吧。哎，好。我呀，让厨房随便做了几个菜，也不知道合不合您口味。哪有不合口味的？都说上海菜精细，是我有口福才对。来，谢谢。姨母，我爹他……我知道你想了解你爹娘当年的情况，我也好好的回忆了一下，把我知道的都告诉你。荣家早年呢还是镇上的富户，后来田里的收成一年不如一年了，其实在你出生前就已经难以支撑了，长工都辞掉了一大半。
姐夫他是个有远见的人，也不想守着那几亩田地，总想出去闯闯。当时好像是揣了50块钱，就跟镇上的人一起去上海做生意了。那我娘她怎么没有跟着一起来啊？你娘过门没多久就怀了你，所以留在了郭家镇。我爹来了上海以后，他做什么？他具体做我也说不清楚，好像就是在码头上进一些次等的舶来货，走街串巷的叫卖。后来跟朋友合租了一间铺子，生意好多了。但是好景不长，他那朋友欠了钱，你爹就把铺子给抵了出去，替朋友还钱。我爹他经常干这种帮衬朋友的事情吗？姐夫他为人很仗义的，朋友也多。那刚去上海那阵，跟几个朋友合租了一间石库门的房子。那朋友家里孩子多，他就把那个朝阳的大屋子让给朋友住，自己去亭子间住了。为了这事儿，姐姐没少说他，说他太老实了，怕他以后会吃亏。你别看你爹娘经常分居啊，可是他们2个人的感情是极好的。珍珍，听说你爹现在已经是上海滩顶天富贵的大老板了，你快去跟他相认啊！他要是知道你还活着，都不知道开心成什么样了。是啊。大姐，你刚才说荣定坤赚了一大笔钱，然后发家致富了，这笔钱他怎么赚的？买彩票。我想起来在哪儿听过阿和这个名字了。先别着急，坐下慢慢说。我曾经为了拿到荣定坤的印信，在他抽过大烟之后接近过他。他当时神志不清，把我错认成阿和，一直冲着我喊，让我不要回来找他寻仇，情绪当时一度崩溃。你先看一下杨先生查到的线索。这是荣定坤的身体检查报告，上面详细的记录了荣定坤的身体状态。他的双腿骨骼完好，没有过骨折的旧伤。果然是这样。一木口中我的父亲，为人正直、善良，对朋友热诚讲义气，跟我母亲的关系非常好。而现在的荣定坤，小心多疑，妻妾众多，而且他贩卖军火烟草，无恶不作。这些已经足以证明，他们是截然不同的2个人。
但是两个没有血缘关系的人能长得如此之像，甚至一个人可以顶替另一个人，骗取他们亲人的信任。说话口音、行为举止都可以模仿，但是毕竟这是两个人。所以荣家全家都暴病而亡，我母亲惨死，跟真的荣定坤关系密切，有能够辨别真假的人，全都死光了。所以这不难解释，你会觉得杀了你母亲的人是你父亲。我记得当时天色昏暗，又是寒冬腊月的，如果有一个酷似我爹的人，在容貌上做了一些修饰，比如说胡子，比如说帽子，那我娘很有可能把人认错。如果要是我的话，可以在你母亲反应过来之前先下手。一个受伤的孩子掉到河里，基本上是凶多吉少了。至于那个襁褓中的婴儿，就更好处理了。我当时已经隐约记事，他自然是要杀了我。可我弟弟当时不过只是个婴儿，他或许他还活着。就算荣定坤再穷凶极恶，也应该不会对一个婴儿下手。方小姐，你先别着急，明天一早我就去查一下，看看荣定坤在那个阶段有没有将什么孩子送人或者寄养。杨先生，我倒是不太赞同您的观点。荣定坤秦水根。秦水根既然已经把荣家上下全都灭了口，他怎么还会在乎一个孩子？我要去找秦水根，我要问问他把我爹的尸身藏哪儿了？20多年了，我爹一直背着杀妻灭子的罪名，他在天有灵，不知道有多冤屈。我一定要找到他，我要为我爹证明。秦水根虽然说现在是个废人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都不是一般人。如果我们贸然登门对质，反而容易被牵着鼻子走，我们会很被动。所以，当务之急，要先找到令尊的尸骨，再逼他认罪。那岂不是如同大海捞针啊？20多年前，谁知道他会把尸体藏匿在何处？不管怎么样，我会尽快派人去查。来人呐！来人呐！来人呐！老爷，怎么了？那有个人。老爷，这就是衣服和衣架，没有人。老爷，这是
不知道商行那些老东西背着我都干了点什么吗？人呐，就是得寸进尺的东西。你敬他一寸，他非要得一尺。时间长了，难免有见不得人的把柄。好好利用啊！尽快的把荣氏商行的主权拿回来。可是嘉上那边不用管他，他就是个吃里扒外的白眼狼。荣家的天下是你我打下来的，我怎么会由着他毁掉？华安呐，你可是我最信任的人呐，不要背叛我。坤哥，我跟了你这么多年，早就已经把你当成自己的亲大哥了。谁背叛你，我都不会背叛你。好，大少爷。哦，冯小姐她的确已经离开了北平，回了上海。她现在在哪里？在梦公馆。七爷，荣家大少爷来了，他说想见冯小姐。冯小姐呢？冯小姐和杨先生在书房呢。别去打扰冯小姐了，你下去吧。是。石之呢？你怎么就笃定他在我这里？你我心知肚明，少给我来这一套。既然你什么都清楚，扪心自问，你还有什么资格见他？有这个功夫，不如回去问问你那个爹，当年到底做了什么好事。你什么意思？照片，世珍已经看过了。穆轩，放手！不要这么激动，有些事情不是你不说就可以当做没有发生过的。宋哥，穆轩，怎么样？七爷，我们忽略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信息。之前秦水根把我错认为阿和，还说过他曾经亲手埋了阿和。既然如此，那我爹的尸首一定还在。可上海滩这么大，令尊的遗体可能会被埋在任何一个地方。不，这么重要的一具尸体，秦水根肯定不会随便处置的。他这个人非常多疑。他杀了人，夺取了对方的身份。这20多年来，他一直都在担惊受怕。他害怕我爹，害怕我爹的冤魂
回来索命报仇。秦水根做了这么多亏心事，他一定会反复确认这个秘密有没有被人发现。他很有可能会把尸体埋在一个只有他自己可以掌控、任何人都发现不了，而且他可以随便去查看的一个地方，好让他自己安心。荣家在上海有很多仇家，大家都想把他们的丑历史挖出来。这么大一个把柄，他绝对不会落在别人手里，所以他一定把令尊的遗体藏在自己的地盘上。20年前，秦水根抢了我爹的彩票，那个时候他在上海，没有根基，没有产业。我记得资料里面写着，秦水根在上海买的第一处不动产是2个库房，应该就在这个闸口附近。后来他又娶了唐太太，买了房子，买了铺面，成立了公司。2年以后，他就买了荣府现在这块地，盖了房子。他应该不会把尸体藏在自己的家里面，那会在哪儿呢？库房一直被使用，不便于藏匿。郭家镇又太远，况且那种乡下的小地方，但凡有个风吹草动的，就一定会有人知道。如果逆向推导，从我爹的线索出发呢？一木不是说过吗？之前我爹在上海的时候，从码头进货贩卖，那他应该住在码头附近的。我想起来了，文春里的背后就是一个小码头。我小的时候经常看到货船在那儿卸货。如果我爹信里提到的那个问他借钱的朋友就是秦水根的话，那他们应该住在一起。那就在码头附近了。上海有这么多码头，为什么你确定是文春里那个？因为秦水根放火烧了的，偏偏只有文春里。我想起来了，荣家在文春里是有物业的，不是在失火后买的，是失火之前就有。是不是那栋老房子，在一棵桂花树旁边，大概20-30步的样子，有一栋拱形铁门的房子，2层楼高，上下一直都装着铁栅栏。我只是在失火后去过一次，记不大清楚，但确实是个2层的小楼。周围那片地所有的房子都被拆掉了，只有这栋楼秦水根不让拆，只是让工人重新粉刷了一下墙面。他肯定不会让工人进门的。是，我当时也觉得很奇怪，我就去问监工赵华安。赵华安说，这是荣定坤在早年发家之前住过的地方，有感情，后来把它买了下来，想留个念想，所以里面的一切东西都不让动。哦，还重新换了一道大铁门。没错，就是那。当年他们都在一起，一起做生意，一起合租，然后秦水根就为了一张彩票，他就杀了我爹。我突然想起来一个线索，之前觉得跟这事儿没什么关系，但现在想想还是有联系的。曾经上海地产大亨张家想要买文春里的，但是只谈了1轮，秦水根就插手了。他怕外人知道这栋房子，所以他着急吞并文春里，不惜放火烧房。但偏偏只有这栋房子他不敢动，因为这里面埋着我爹。好了，别想那么多了，歇会儿吧，喝点东西。冯小姐，别太勉强自己，你能走到这一步，已经很不容易了。
我要去文春里。大晚上的，谁呀？这是？谁呀？开门！我要进去看看。这里面年久失修不安全，我先派人进去看看。一起进吧。你们两个去门口看着，有什么事随时告诉我。是这儿吗？去检查一遍。里面除了几张破床之外，什么都没有了。哎，去车上歇会儿吧，这里留给我来处理。我在想，如果秦水根在这里杀了人，他该怎么处理这个尸首？当时这里还有很多其他的租客，他肯定不敢大张旗鼓的去挖土，他必须非常安静和迅速的把尸体藏起来。所以，他肯定先是出去了，把彩票兑换成了钱，然后再回来把这个房子买下来。把其他的租客全部赶走。那个时候，他已经没有必要再花功夫转移尸首了。所以这个房子就是秦水根用来埋人的坟墓。姐夫说那人同他长得非常像，觉得很有缘分。是不是叫秦水根？名字记不起来了，应该是个泥瓦匠。强，对了，姨母曾经跟我说过，那个跟我爹长得很像的朋友就是做泥瓦匠的。强，阿文，哎，查看每一面墙，看看有没有空心墙。好，快去。找到了，找到了！
在这儿。墙面是空的，做好准备了吗？咋？好了。他身上找到的，应该不是你的，是你弟弟的。15年了，从我们搬到温春里，到我去金陵读大学，整整15年的时间，他却一直都在我身边。我从小就恨他，我就恨我为什么会有这样一个爹。这么多年，我都以为他在某个角落里面苟且偷生的活着。我怎么也想不到，这15年的时间，居然一直在我身边。他是要回家的，他把弟弟的长命锁都买好了。我爹他是要回家的。我恨了他那么多年。找到他了，他不会怪你的，他不会怪你的，你找到他了。好了，时辰。大少爷，来了。大少爷，老爷好像做噩梦了，一直在叫。上次医生留下的镇定剂呢？哦，在库房呢。快去！我现在去取。大小姐，大哥，爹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
没事，我会处理好的。你们快去睡吧，芳华明天不是还要试婚纱吗？大哥，你同我讲实话，爹现在这个情况，我现在结婚合适吗？有什么不合适的？你放心吧，到时候我会让爹如期参加你的婚礼。你们快去睡吧。你别过来！都是你逼我的，不是我的错，不是我的错呀！嘉尚，他来了，你要守着我们荣家，杀了他，杀了他！他是谁？是阿和吗？我明明把他封起来了。照顾好他。喂，是报社吗？对，我这儿有个天大的消息，是关于荣氏老宅藏尸体的。对，如果你们想知道，我给你们详细说一说。进来。大少爷，不好了，文春里出事了。看报，看报！荣氏高档住宅里竟然发现了死尸，到底是吉宅还是凶宅？看报，看报！荣氏高档住宅里竟然发现了死尸，到底是吉宅还是荣少来了！荣少来了！荣少！咱说回事啊，荣少，跟我说一下吧，怎么回事啊？荣少，说一下吧，告诉我怎么回事啊？荣少，你是谁啊？知道了，怎么回事啊？荣少，你可不可以回答一下？就一个问题。荣少，回答一下，这情况是怎么回事啊？这块地只是我们荣家凑巧买下的，里面那个人是谁，我们更是不得而知。我们荣家一定会支持和配合巡捕房的工作，早日查清真相，让逝者安息。谢谢。荣少爷，你看一下，认识吗？这尸首如何认得出来？哼，我听说在你们来之前，记者已经把尸首弄出来了。谁知道是真有藏尸，还是有人栽赃陷害？荣少爷，还有一件奇怪的事，我们在尸骨的嘴里发现一张纸条。王探长，这张纸条能由我带回去吗？毕竟这也是欠我爹的债，我得回去问问他，到底发生了什么。这个纸条我一看就是新的，想必也是有人弄恶作剧，也不是什么正经的证据。荣少爷，
你拿走便是啊！多谢王探长啊！来，把尸体给我抬走。是。王丽，文春里的事，我听七爷说了。不过这次能找到你的生父，也算是了了你的一桩心事。只是接下来你怎么打算呢？秦水根对我家人做了这么丧心病狂的事情，我是一定会讨回公道的。那你回上海了？龙家常知道吗？可能知道吧。那你不打算去见一下？以我们俩现在的关系，还是不见得好。老子身体没事的时候，也没见你天天来尽孝，又来了，干什么呀？您还记得您借出过这笔钱吗？这纸条，这纸条哪儿来的？你只管回答我。这笔账是不是你当年放的？谁弄的？谁弄的？我还有一个问题：当初您为什么执意购买文春里的地皮？文春里？文春里出事了吗？的确出事了，整个文春里都翻修了，为什么唯独那栋老楼没有动？老楼，去把赵华安给我叫来，快去呀！现在大清早的，赵叔还在梦里，有什么事情由我来处理就好。这秦水根到底是谁？为什么欠了我们家的钱？为什么欠了我们家的人命？还有那栋老楼，那里面究竟藏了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？儿子，不能让任何人踏入老楼一步，不能让任何人动老楼的一片瓦。儿子，老楼动土之日，就是我们荣家衰败之时啊！恐怕已经迟了。迟了。昨夜，有人闯入那栋老楼，敲开了墙，发现了里面的尸首。那尸首上还有这张纸。现在，大概全上海都在刊登我们荣家出售的鸡宅里藏着死人。爹，你告诉我那栋老楼是我们的命脉，却没有告诉过我，
那命脉里埋着死人。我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纸条我已经截下来了，但是死尸的消息已经藏不住了。你没有什么话要对我说吗？没有，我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你知道？我不知道。如果我们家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，请你提前告诉我，不要等到外面传得满城风雨，我却蒙在鼓里。到时候我想帮你收拾烂摊子，却无能为力了。太太，你快来看一下，这外面好多的人啊！好像是记者啊！哎呀，出来说说吧，陆少爷，回答我们几个问题啊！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太太，不好了，太太，太太，您看报纸。文春里发现，这赶紧吩咐下去，这前门后门都给我关牢了啊！告诉他们，今后除了采买的人，一律不准外出。少爷已经吩咐下去了。好，你赶紧通知方丽放话呀！哎，少爷人呢？他刚刚出门解决这事，现在应该是在商行里。好。喂，华安，那个报纸上，君啊，报纸我也看到了，不要担心。你要是觉得记者们烦，就带着孩子们去城外的别墅住一阵子。反正也快过年了，这件事情年前就可以平息。哎呀，我倒不是怕记者，我是觉得报纸上含沙射影的，说什么我们故意不翻新，就是为了里面藏尸体，还说什么我们其实早就知道里面有东西了。报纸为了哗众取宠，什么话都乱说，这也是对手用来重创我们荣家的手段而已。那这上面还说什么巫术、秘术，说我们荣家就是靠这个发家的。好了，别听他们胡扯。我现在去商行开会，会和家上好好商量一下接下来的对策，照顾好自己。哦。
白氏的那一对儿女是你兄弟的，但他现在人在哪里？你们再也找不到他了。你亲手做了什么？那人到底是谁？你们再也找不到阿和了。阿和，秦水根，他们俩到底有什么关系？陈秘书，少爷，你现在派人去查一个叫做秦水根的人。好。文春里急宅变凶宅，发现死尸，住户们纷纷要求退款，并状告荣氏商行。自消息播出，荣定坤至今未曾露面。卖报了，卖报了！先生买报吗？来张报纸。先生，过来张报纸，谢谢。巡捕房请了位西医检验过尸体，说人是被杀死的，可荣家不承认，说是仇家栽赃。早年呐，一个码头半数船装的都是荣家的大烟和军火，光卸船的伙计就100个，仇家就数不清了。杀个把人埋在墙里，不算个事儿啊。荣定坤至今也没有出现，听说中弹受伤，已经半身不遂了。话又说回来，最近荣家也邪门的紧，自发家以来一直出事啊。是。刘二小姐，您是不是真的被绑匪掳走过？他们有对你做什么吗？大哥，刘二小姐，请你回答我一下。刘二小姐，刘二小姐，哎，刘二小姐，刘大少爷，刘大少爷，我知道错了。下次再让我看到你，就不是扯胶卷这么简单了。啊，是，滚！是。方涛的电网是摆设吗？啊，这种人都能进来，下次仇家进来，是不是能把我们荣家杀得鸡血不宁啊？大帅息怒，小的立刻去救。大哥，家里现在闹得沸沸扬扬，我听说商行也出事了，咱们家不会就这样就完了吧？放心吧，有大哥在，我不会让荣家倒下的。来了！楼上，楼上，来让一下，可以让一让啊！站着，走这边。刘少爷，你别走啊，刘少爷！不对，1连4天，我们的股票刚开盘就会跌停。今天老股东们都来了，说让您给他们个交代。他们来的倒真是时候。哦，对了，文春里售楼处的乡里刚刚打来电话，说有80%的买家都要退款，不然就要打官司。您看这个事儿，把南边屯的那块地卖了吧。您的意思是，要退的，让他们退，全都给退。具体的细节你来安排吧。现在这情况到底怎么回事？没个解决办法，这可不行啊！净给我添麻烦。你怎么来了？你爹呢？我要见荣定坤。
是啊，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他躲在儿子后头算什么？这算什么事儿？各位叔伯，稍安勿躁。我爹受伤，在家休养。今天的股东会议就由我全权代理。诸位如果有什么问题，直接和我说就好了。既然如此，老头子我有话直说了。现在我们商行每况愈下，进退维谷，外面对我们商行的风评更是一落千丈，都是因为你们荣家那些乱七八糟的私事。既然荣定坤还躲在家里不出来主持大局，那我们没有必要耗在这里了吧？对，我们退出董事会，把之前合伙的钱按比例退还给我们。对，退还给我们。我们退出董事会，没错，退出董事会。我爹当了这董事长20多年，从来都不曾亏欠过各位长辈。如今只是遇到了一些小小的危机，各位就吓破了胆，自顾逃跑了。诸位长辈顺风顺水过了这么多年，倒是没了当初风里搏浪的斗志了。哎，你说这话是何意啊？我们辛辛苦苦打拼了这么多年的心血，现在眼看着就要成为浮云了。此时不明哲保身，难道还要与你们同归于尽不成？是啊，就是。晚辈看过各位历年分红的账目，你们只拿分红不做事情，还仗着自己是股东的身份为自己谋取便利。我爹从来不和你们计较。如今荣氏商行遇到了危机，各位长辈过河拆桥的速度，真是让晚辈刮目相看。商行最近确实出现了一些危机，倒也不至于拆伙的地步。几位老哥想卖了股份回家养老，倒也是能理解，但别太过，容易伤了兄弟情谊。诸位都是家上的长辈，我管理商行这1个多月，少不了大家的指点协助。这商行既然姓了荣，那我们荣家当然要多担待一些，绝对不会亏待各位元老功臣。如今各位功臣自求进取，我没有办法勉强。但是我荣家上只有一个要求，希望各位长辈念在与家父是兄弟一场，卖我们父子一个好，股权让我们优先收购。放心，我绝对不会亏待你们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就先谈着。好吧。少爷，王探长来了。晚辈还有事，就先行告退了。诸位长辈，好好考虑一下。少爷说是啥？您好好谢谢。荣少爷，探长，恭喜啊，你们清白了。啊，你先坐。好。什么情况？前几天有个老寡妇到我们警局报案，她丈夫的坟墓被人挖开了，里面的尸体丢了。我一问，那具尸体的身高和文春里的一样，我就马上派人去查了。最后发现，老寡妇丢了的尸体和文春里挖出来的那具尸体是同一具。哦，尸体的纸张就更不必说了吧，纸张崭新，那肯定是后来有人写好了塞进去的，所以整件事就是栽赃。对了，探长，荣少爷，这个我不能要，这是我该做的。我是想请探长帮我个忙，这个钱呢，这个就交给那个丢了丈夫尸体的寡妇手里，帮她重新修建坟墓，让她丈夫重新安息。荣少爷，您放心，这钱我一定会如数转交给老寡妇的。好。
那这事儿就让他这么糊弄过去了。横竖也是让荣家元气大伤了。荣家股票大跌，生意受损，可这钱也没有进你的口袋里啊。再说，那荣定坤杀人夺产，不得让全天下的人都知道啊？早晚会知道的。冯小姐、肖小姐，今天是除夕，七爷在理查饭店包了桌酒席，等着你们去开席呢。好，走吧，宝莉。哎，好了好了，那走了啊！哎，再见再见，走好，魏叔，再见，辛苦你们了，再见再见，辛苦辛苦，再见，再会啊，下次再见，再会，好，再见。哎，好。老弟啊，大哥知道你有能力，现在虽然麻烦缠身，没关系，钱嘛，大家一起赚。多谢了，哎，走了。少爷，您稍等一下，我这就把车开过来。时辰，披上大衣，来。时辰，新年快乐！七爷，送我回家吧，该回去了。想好怎么跟他们坦白了吗？相信他们会理解我的，迟早都要面对。七爷，姨母这边还麻烦你帮我多照顾几日。等我安排好之后，我就接她回家住。好，放心。阿文，哎，去冯家。好。过年好，过年好，乖乖。过年好，过年好，阿姨过年好，乖。嘉上，先生，你下手也太狠了吧！哥，世辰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想和你们一起过年啊！好，好，快进来，快进来，来小门口。爹妈，你们看谁回来了？妈，哎，世珍回来了啊！哎呀，世珍回来了。爹，这么晚了，吃饭了吗？还真饿了。哥，想吃你做的葱油拌面。好，我这就做去。快让妈妈看看你快坐胖了还是瘦了？胖了。怎么都看着我呀？哎呀，
你说你这孩子，大过年的赶回来，也不提前告诉我们，我们还以为你留在北平过年呢。因为我想你们了，所以就回来了。那你这次来家里就多待些日子，别急着回去啊。妈，我把北平的工作辞掉了，以后啊，我就留在你们身边，就在家里陪着你们。是不是北平的工作不顺利啊？你是不是出什么事了啊？妈，爹，有个事情想跟你们说。你说。我找到我的亲生父母了。可惜我的父亲跟母亲一样，早在20年前就去世了。真儿，没事。他们泉下有知，你已经长大成人，还这么优秀，他们啊，一定会感到欣慰的。我生母还有个妹妹在世，是她告诉我这一切。姨母人就在上海，她说过几天想来家里拜访大家。好啊，好啊，真儿，这事可是喜事啊！你呀，就赶紧转告他，就说我们全家都在等着他，等着他回来跟我们团聚呢。对，谢谢妈。你们都出去。是。你来干什么？文春里的那具尸首到底是谁的？我要知道真实的答案。你要是闲着没事干呀，就好好想想怎么给商行挣钱，别老想那些乌七八糟的事。你是清水根吗？清水根，清水根，清水根。你知道吗？白氏的女儿没有死。怎么可能？我明明看着他落水的。但他没死，他回来复仇了。爹，告诉我文春里事件的来龙去脉，你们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他想要什么？他都把欠条开出来了，你说他想要什么？爹，不要再瞒我了，告诉我事情的真相，要不我可以去问赵叔。虽然他把所有的事情都能推到你身上，但是好歹我能就此拼凑出真相。赵华安不安分，你不要相信他说的话。他野心不小，一心想取代你。爹，他知道你太多的底细，想害你害荣家简直易如反掌。可是我现在不知情，连防都不知道该怎么防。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告诉我事情的真相，不要害荣家处于劣势。我年少的时候，娘就死了，我靠泥瓦匠讨生活，
赵华安和我情况差不多，我们俩就商量着联手一起做生意。先是干一些倒卖洋货的生意，赚些糊口的钱。后来就碰上了阿和，就是真的荣定坤。说来也巧，我们俩非亲非故，但是长得极像。阿和人好，心肠好，讲义气，还帮我还了亏本的钱。我们因此还结拜成了兄弟。但是人呢，对你好一时，不会对你好一世。3天之内，你的钱要还不上，你的手可就归我了。你可得帮帮我呀！刚才马老九说了，我要是还不上他的钱，他就要把我的手剁了。300，你借我300就行。兄弟啊，不是我不帮你，你嫂子刚刚怀孕，要到上海来投奔我，我得给他们置办个好地方待着呀，这钱我也挪不开。他中了1000块的彩票，明明手里有钱，为什么不帮我？眼睁睁的要看着我被人剁手吗？他还反过来教训我，说我不守规矩。哼，都是码头上讨生活的人，哪个手上是彻底干净的？我不过就是跟马老九那儿拿了点货卖砸了罢了。所以你就杀了他？是他逼我的。谁呀？水根，你干什么？你在拿我的彩票？我平常对你那么好，你怎么能干这种事呢？对不起。走，我要带你去巡捕房。走。我不去。走啊你！跟我去巡捕房。走。大哥，你疯了吗？兄弟，这事儿你千万别说出去，啊！等彩票对了之后，我分你一半。那他怎么办？这里面住满了人，尸体万万不能被人发现，怎么瞒得住啊？墙，所以你就把他封进了墙里。不然怎么样啊？我不能冒险，我不能冒险把阿和的尸首送出去，我就把他封在了墙里。随后当晚，我假扮成他，跟邻居们说我要回家探亲。邻居们只当他是走了，只是后来果真没人发现。然后我假扮成荣定坤，去兑了彩票。就在那个时候，才知道他已经写信给老家了，告诉了家里的人他中奖的事，还让妻子和父母来上海找他。我和赵华安商量着，我们俩就算是再像，也瞒不过他的妻子和父母啊。所以我一不做二不休，就把他们全
干掉了。所以，你才是秦水根。对呀、那个女人太蠢了，她连她自己的丈夫都认不出来，我就砍了她2刀，就把她砍死了。至于她的家人，更简单，我不过就是弄了一件属于病人的衣服，就把他们都解决了。你疯了吗？你明明可以在外面躲几年再回去的，你到底为什么？我哪有那个耐心啊！我要不那么做，我哪娶得了你娘？我要不那么做，哪来的你呀？啊？只是，斩草果真要除根的。我当时眼睁睁看着那个女孩掉进水里了。赵华安跟我说，她肯定活不了了，她肯定活不了。后来我到巡捕房也没见到尸首，我就当是被野狗叼了，就没在意。现在好了吧？人家果真寻上门来了，要我还债，都是赵华安。赵华安把我害了。人是你杀的，你却怪是别人逼你的。如今人家找上门来报仇，你却怪赵华安没有把人杀干净。你一身血债，却把自己撇得那么干净，把错误都归咎于别人。你才是最无辜的。你有没有想过那些被你杀的人，他们有多无辜，他们有多冤枉？还有那个活下来的女孩，她到底做错了什么？她要承受这份痛苦，背负这份仇恨，她有何其的无辜啊？至于扒外的东西，没有老子哪来的你呀？我宁愿没有出生过。你披着荣定坤的人皮20年已经够久了，是时候脱下人皮，做回你自己了。你给我滚！六分仪，以前的航海家用这个仪器来寻找方位。你说过，你想成为一名飞行员，希望有一天你可以放手追寻自己的梦想，在万丈蓝天之上，做一名自由无畏的飞行家。在跳舞厅，当我第一次看到你，虽然我不知道你是谁，可是却一眼喜欢上了你。这是真的。原本以为我跟你之间隔着的只是血缘关系，没想到居然是如此血海深仇。
我哪还有脸面对你？我们该怎么办？难道就再没可能了？前几天啊，师珍说你要来，这不嘛，我们全家都盼着呢。大过年的，叨扰你们了。这哪儿的话，都是一家人，客气什么呀？我以后能称呼你冯姐姐吗？你们真是难得的好心人，世珍被你们照顾，教导得这么好，我回去就给你们立长生牌，日日烧香，求菩萨保佑你们冯家福星高照，昌盛安康。太姨母，您这话就说过了，世珍她也是我们的女儿，我们疼她爱她，我们是心甘情愿的。是啊。哎，世珍，快叫你姨母上座。哦，好。姨母，妈，快来吃饭。来。菜齐了。哎，晚上啊，这个兆丰公园有个灯会，我们一会儿吃完饭，咱们也去热闹热闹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哥，你看那边那个灯，我记得小的时候也是这样的，长长的一排。孩子们小时候啊，每到过年的时候，我们全家就来这里看灯展。那个时候啊，世勋喜欢糖炒栗子，世珍呢就喜欢冰淇淋。两个孩子跟我闹啊，要是不满足他们，那坚决不走啊。小孩子们就是贪嘴，说的我现在都嘴馋了。哥，我想买点糖炒栗子回来吃。去吧。都给你。有哥真好。老屁精，快去吧。那你陪他们啊。好。你整个年假都窝在家里，酒精这种东西，怡情可以，但你不能陷进去。你若想它，就去陷进来。你好，买一袋栗子。见得到又如何？见不到又能如何？你这个人啊，就是嘴上说说，没事的时候也找我玩玩。新都会不是挺开心的吗？嗯。世珍，新年好。你最近还好吗？你爹的身体现在怎么样？最近挺好的，我爹把大烟也戒了，精神头比以前好多了。现在姨母也在，这个年过得还算热闹。你之后还回北平吗？不回去了，上海有我要做的事情。那通电话
我早应该听出来的。听出来又如何？结果不都是一样吗？那个欠条，他收到了吗？收到了。所以，不认吗？不认也没关系，这笔账，老天爷都记着呢。该还回来的时候，总是要还回来。他不认，我认。我向你替我爹的罪行道歉，父债子偿，理所应当。父母是没得选的，我不怪你，但是我们没法在一起了。所以还是分开吧。芷芷，我会让我爹认罪的。下个月11号是芳华和云池的婚礼，他们打算婚后去国外生活，我还打算送方林一起去念书，然后会召开记者会。我会让我爹承认他犯下的所有事。我已经厌倦这一切了。之前我还觉得荣家的生意再不光彩，那也是父辈辛苦打拼下来的。我作为继承人，应该继承家业。可是我现在才知道，荣家不，秦家，秦家的每一块砖头都浸透着荣家人的鲜血。我竟然就是吸着这样的血长大的。我现在都不敢回那个家。我觉得我一回去，就会闻到一股血腥味。我总是怀疑，那墙里还藏了什么人的尸体。嘉生，你不用同情我。每次我回到家，看到我爹抽着大烟，瘫在床上，他就像一个鬼。我害怕将来的某一天，我也会变成这个样子。这不是我想要的生活。对了，你送我的6分银，我一直放在办公桌上。每次我看到它，就想起你曾经对我说过的话。现在想起来，那是多么美好的祝福。可是我总是让你失望。芷芷，照顾好自己。希望有一天，我能干干净净地站在你面前。再见。
赶紧去告诉老爷。怎么了？医院来电话说，小少爷没了。老爷，老爷，小少爷没了。贾克，妈妈带你回家。妈妈带你回家。二姨太，别太伤心了，把孩子给我看看。得罪了。他去市场，妹妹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去市场。好了，这就是他的命，你再哭得天崩地裂，他也不能起死回生啊！别哭了，啊，收起眼泪啊，别哭了，养好自己的身子，啊！他是我儿子。要不是你儿子，你当然不在乎。你，太太是狗咬吕洞宾，咱们走，走。孩子太小，夭折了，不宜大肆操办。你去找些人来。尽快入土为安吧。哎，妹妹，再悲伤也要面对现实啊！你就放手，让小少爷去吧。你后边的路还长着呢，啊！康儿走了，他是我唯一的儿子。老爷现在又是这个样子，他怎么可能再给我一个儿子？没有儿子，我未来的日子要怎么可有希望？妹妹，我们都知道，老爷现在已经不行了，这个家里现在都是大少爷的管事。大少爷他虽然性子冷，但是对下面的弟妹，还有我们这些家里人，那是很负责任的。我想，他应该也不会亏待你的。孩子还是没能保住，对不起。冯小姐，我来吧。冯小姐，
昨日我已将你姨母送去火车站，过几日就能到广州了。您放心吧。辛苦你了，阿文。客气，冯小姐。来，箱子给我。谢谢。你去保利公馆住，他们没有反对吗？我跟爹妈说，保利现在缺一个助理，大哥还帮我说了半天好话，这才同意我搬出来。你大哥啊，倒是一个很开明的人。哎，对了，他是不是对政治感兴趣？最近他跟一些进步青年来往很密切，他没有跟你说过他要加入什么社团吗？大哥没跟我聊过这方面的话题。是有什么不对劲吗？暂时还没有。要不这样，我派人盯着他，要是有什么情况的话，我第一时间告诉你。多谢chị。不要太担心。看到今天的新闻了吗？还没有。早上7点，曹大帅和马大帅的军队在东坡坪打起来了。刚开年就这么热闹，那今年可有的看了。那些个大帅啊，打起仗来跟过家家似的，有时候想想甚是没出息。报纸上每日吹得天花乱坠，你以为战况有多轰轰烈烈？其实呢，没有人愿意为了内战去消耗自己的兵力。士兵开枪都软绵绵的，就更别说冲锋陷阵了。你们男人打打杀杀的话题，我就不参与了。不都一样，没有区别。杨先生，说说你掌握的情报吧。从表面上看，荣家的掌权者确实是荣家尚，但他现在手中掌握的，大多数都是白道上能见得了光的生意。当然，要归功于这次文春里事件，把荣家尚手上的现钱已经挥霍一空。而荣家真正赚钱的生意，走私贩卖军火、烟草、古董等，还溺在赵华安和几位老奸巨猾的乡里手中。所以现在的荣家尚表面上风光，实则处境困难。荣家商行的各大股东，之前是因为文春里事件闹得不可开交，退股的人大有人在，而剩下的则在逼着荣家尚分家，抢夺那些有利可图的生意。我这次得到的这个情报有些奇怪。哪里奇怪？我得到的确切消息，曹大帅和马大帅这次交火，双方的军火都是由赵华安提供的。按理说，荣家现在内部如此混乱，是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协调调度出这么大批量的军火。就算荣家现在是全盛时期，各大股东面和心不和，也难以有这种效率。奇怪就在这赵华安是如何办到的？秦水根自从生病之后，对荣家尚是更加提防了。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，赵华安背后那个主使者，也可以说背后帮他的那个人，就是秦水根？目的很简单，只有一个，他要在最短的时间内从荣家尚手上把主权给抢回来。他这个人心狠手辣惯了，就算是面对荣家尚，也绝对不会心慈手软的。秦水根手下跟他一起闯荡的老兄弟不少，赵华安不是最能干的，但
却是秦水根最信任的。我赞同七爷的想法，这背后的靠山，肯定是秦水根无疑。我看未必是信任，这两个人手中都掌握着彼此的秘密，相互牵制，利益结合，早都已经融为一体了。现如今的荣家，赵华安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如果秦水根不出面来权衡各派的势力，很快他们会内部瓦解的。七爷的意思是说，制造混乱，然后让荣家这些元老们都认为赵华安要自立为王，然后搅乱他们的野心，再趁机把荣家给拆散了。说的没错。冯小姐这个想法，我之前也想过，但是根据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这赵华安对荣家依然是忠心耿耿的。这赵华安还有砝码。什么砝码？他在南方的心腹已经做到了中高层，这运输队的联络密码本也在他手上。就是说，每一次运输选哪条线路，行走到何处，在何处交接货物，都只有他和他的亲信知道。秦水根之前手上也有一本，现在应该是在荣家上手上。我知道那个密码本的事，就是我在荣家破解的那个，对吧？对。冯小姐把密码破解了之后，他们又重新换了一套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赵华安手中还有一套自己的密码，用在他私人的运输队上。其实不光是他，剩下那几个堂口的堂主，都有自己的私货。有时候为了挣更多的钱，甚至贪污倒卖荣家的货物。当初秦水根也是为此事颇为苦恼。对了，那些联络用的密码，杨先生能搞得到吗？不难，窃听电报即可。但是解开密码需要花费些功夫。解密码有我呢，最重要的是先把密码本弄过来再说。冯小姐的本事，我是领教过的。好，那我这就去办。七爷还有什么想法吗？方才商议的法子可行，就按照这个计划来办吧。我只是担心投鼠忌器，会伤了你心爱的荣家伤。我跟他早都已经没有关系了。再者说了，他是个男人，总不会需要一个女人来保护吧？我只是担心投鼠忌器，会伤了你心爱的荣家伤。我跟他早都已经没有关系了。再者说了，他是个男人，总不会需要一个女人来保护吧？我现在最希望的就是把荣家这些黑心产业全部砸个四分五裂，然后让那些堂主们自己去厮杀吞并，在他们都在做春秋大梦的时候，再将他们一网打尽。啊，那就这么定了，必须让他们付出代价。大少爷，用点宵夜吧，厨房炖着乳羊汤，鲜得很。不用了，晚上应酬的酒局上喝了一肚子酒，没什么胃口。家里还好吧？哎，小弟的事情处理的怎么样了？太太在张罗着，已经派人回祖坟看风水了。棺材也订好了，明日他们送过来。孙姨太这些天好多了，今天还在院子里散步，
老爷找了一块玉出来，说是等小少爷入土时带着。知道了。啊，少爷您休息。爹，小弟走的那天，你晕过去了。医生来诊断，说是轻微的中风，导致手臂麻痹。嘉盛，那是我的小金库，你拿出3万，芳华结婚，当作是我给他添的嫁妆，剩下的你帮着管着。日后芳林结婚，你给他，我们荣家的女儿嫁人，再怎么也不能寒酸了。哼。淑君呢？太太回娘家了，明天一早回来。淑君回来，让她来见我。我累了，我要休息一会儿。送餐的倒是够快的，进来吧。嘉盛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赵叔常年在理查饭店组织牌局，就想过来玩几手，没想到打扰赵叔休息了。还真是不巧啊！今天牌局散的有点早，这样，我换身衣服，咱们爷俩去楼下酒吧喝2杯。不用麻烦了，既然打不了牌，那我们就随便聊聊吧。进来。哎，干什么？哎，我爹生病的这段日子，我一直都在管公司的事情，家里的事多亏赵叔照顾了。看起来赵叔对太太尤其关怀，难怪太太最近容光焕发，
看起来年轻了好几岁呢。家长，这件事情是我做的不对，淑君和我也是一时冲动，犯下了错。可这件事情没有必要闹出去，伤了荣家的脸面。确实，我爹是一个爱面子的人，现在身体不好，小弟又走了，伤心都来不及。要是知道太太的事，怕是更加承受不住。为了荣家着想，这事必须捂严实了。荣家上，你这个丧尽天良的狗东西，不愧是你爹的种！你先是害死了我的心儿，又拘禁了老爷，现在又想威胁我！你这个畜生！你这妇人之见。家上，冷静，有什么事情，我们慢慢聊。赵叔啊，我爹已经和我说了，他叫秦水根，为了贪图他的结拜兄弟荣定坤的一张彩票，秦水根杀了荣定坤。终究只是保不住活呀。那个荣家的女孩子没有死，她回来了。原来如此，她是谁呀？不会是你的家庭教师冯小姐吧？你就是那个赶车的汉子吧？世珍对你有一点印象，你骗他娘去见我爹，然后和我爹一起砍杀了他们母子。果真是他。坤哥跟我说过，第一次见他就浑身冒冷汗。坤哥从来没有怕过任何一个女人，唯独见了冯小姐，让他大吃一惊。他是来复仇的吗？我爹一直都很怕吧，所以一时买不下文春里，就不惜放火烧。因为文春里一旦被别人买去，老楼里真荣定坤的尸体就会被别人发现。我其实是不赞同他放火的，那样反而会弄巧成拙。荣定坤是你爹亲手杀的，我只是负责藏尸而已。那也是你爹第一次杀人，从那以后心里一直犯膈应，生了心病。你是想说我爹兢兢业业很不容易吗？哪怕他带着病，把荣家的人都杀个精光。书记，你现在都知道了。比起荣家的事，大哥和孟家小姐勾搭，骗了金麒麟的事，已经不值一提了。可是加上你要知道，若不是你爹心狠手辣，荣家早就已经倒了。你现在能做个光鲜体面的大少爷，而不是哪个商会的小职员，或是哪家店铺的小学徒，这都要拜你爹无耻所赐。这码无血的袍子再华丽，又有谁会穿在身上？那又如何？他毕竟是你亲爹，割肉放血也改变不了。你这辈子都背负着你爹的罪，所以，与其清算他，倒不如想想怎么收拾你这个烂摊子。我爹的罪由我兜着，那赵叔的呢？赵叔，要是那些叔伯们知道荣家这些年折损的货都被你私下给转卖了，他们会怎么想？闲言碎语的话也要相信吗？我既然能在这里和你当面对质，就不会没有证据。自从我进公司以后，我就发现南边的有线和物线折损率很不正常。我爹是信任你，认为这是局势不稳定造成的，可我一早就在查你了，人证物证我这里都有。要是我爹和那些叔伯们知道的话，你觉得他们会怎么说？你认为我是唯一一个这样做的人吗？当然不是了。赵叔，
这些年和叔伯们争权夺利，很辛苦吧？算不上什么，你还年轻，斗不过他们。我倒是可以给你一个好的建议，说说吧。把这块生意给我做。你说什么？你要贪了我们荣家这么大块生意啊？啊！家上压不住的，大家面上现在是相安无事，可私下早就已经按耐不住了。与其等这些老家伙背叛，不如让给我，由我来管。赵家和荣家合伙，我做事，你们只管每年拿红利就是。呸！那是我们荣家的生意，凭什么让你白拿？你做梦！赵华安，我真是瞎了眼了！你跟荣定坤一丘之貉，你们都不是东西，混蛋！我这也是为了你们好。如君，这些老家伙面上对你客气，可个个都是血债缠身的人，他们如果狠下来，也是能灭你们荣家满门的。秦家，准确的来说，是秦家。荣家已经被灭了满门，只余世珍一个。赵叔的想法，我能够理解。既然不在其位，自然不享其利。想必你也知道，我对荣家暗处的产业深恶痛绝。如果你想要的话，我们可以聊聊股权转让事宜。毕竟，我不图用这些事赚钱，只求平稳度过。家长，你在做什么？你怎么这么没出息啊？把自家的产业拱手让人呢？太太有出息，刚刚死了庶子，就能出来投汉子。你说的是股权转让？对，就像赵叔说的，我们荣家释出股权，退出那几家公司的董事会，支持你当新的董事，并且以市场价的9折卖给你。但是我有条件，我只要现银7折、8折。如果不行的话，我卖给别人只会赚得更多。8折就8折。什么时候办手续啊？明天就让两边的律师会面。好，家上有魄力，虎父无犬子啊。时间不早了，赵叔早点休息。太太我就带走了。太太，说吧，你想怎么处置我？赵叔有一点说的没错，我爹的确不是个好丈夫。太太这些年不容易，太太是长辈，我本来也没有资格处置你。我和我爹说了，你要回娘家，等他醒了，你去见见他。我爹最近受的打击不少，精神萎靡不振，脑子一片混乱，也不记事。只是方玲还没有出嫁，太太的事情要是走漏了风声，你让她如何找婆家？你别想拿方林来威胁我。我们母女就算绑在一起跳黄浦江，也绝对不会败在你的脚下讨生活。
方玲是我的亲妹妹，对她好，照顾她，这是我的义务。太太心既然已经不在荣家，你若想离婚的话，我会帮你让我爹签字，还你自由。我不能离婚，起码现在不能离婚，要不然凤莲怎么出嫁？明天叫律师签你一个协议，把我所有的嫁妆都给他。等他找好了人家，我立刻搬走。好，那就请太太最后再辛苦一下。你跟你爹不一样，我知道你在心里一直恨我。当年让你爹把你送到军校去受苦，可现在看来，如果你没有离开，在这个家长大，受到你爹的影响，也无非变成另外一个人。不对，应该说变成另外一个清水根罢了。也许吧，不过我已经不恨太太了。我们俩各自好自为之吧。进来吧，放到茶几上即可。好的。啊，冯小姐，按照你的要求，这些就是荣家旗下商行各个干事详细的背景调查资料。辛苦杨先生了。还有个好消息，赵华和荣家上的律师见面之后，马上就行动了。这是昨天下午他们俩见完面之后，我拦截到的电报。这么一大块肥肉被赵华安叼走了，看来荣家这是要大乱了。对了，杨先生，你能帮我再找一下关于荣家做烟土生意的资料吗？我现在就去。谢谢。还特地让我派了记者去跟拍，你这是要酝酿什么大事吗？你好，一份牛排，一杯西芹苹果汁。您稍等。这报纸的消息一出，商行内果然躁动了不少。稍微有点资历的股东都跃跃欲试，不是从我这里旁敲侧击的开条件，就是暗中给赵华安使绊子。这一部分的生意，在没有签完合同之前，花落谁家，还彻底未知。你这是让股东们内部争权，削弱他们的实力，最后你渔翁得利。云池，荣家这些年的生意都太肮脏了，我一直以来都深恶痛绝。说实话，这一部分的生意，我不想交给任何一个人做。你不会是要……我要等到他们斗得两败俱伤，
然后出手，把荣家所有的灰色生意全部毁掉，尤其是烟草。您的牛排，请慢用。谢谢。你真的想清楚了吗？你如果这么做，最后荣家会彻底的分崩离析的。你就算再恨你爹，恨荣家那些生意，你也要替你妹妹们着想啊。这没了荣家的后盾，他们就更加艰难了。云芝，芳华就交给你了。你放心吧，嫁妆我一早就准备好了。至于芳林，我打算送她出国读书。那你呢？你爹和赵华安穿一条裤子。他如果重新夺回荣家主权，他还会继续以荣家大少爷对待你吗？到时候把你扫地出门，你岂不是落个一穷二白的下场？那时，你的冯先生还会要你吗？要我觉得，这女人都是需要物质滋养的。就算她肯要你，你舍得让她陪你过苦日子吗？我果然喝不惯这蔬菜榨汁，太苦了。明明加了蜂蜜啊，还是太苦了。父亲，不知道父亲有没有听说荣家的事？女儿心疼阿尚，没有长辈扶持，也没有亲戚帮衬。你说你和荣家尚在重庆的时候就交往过，你觉得他现在对你的情谊如何？女儿对他还是有感情的。至于他，上海花花世界哪有不变心的男人啊？但女儿跟他毕竟是相识于微时的情分，和那些冲着他名利来的女人是不一样的。给荣氏商行打个电话，就说想请荣少爷喝茶。请用茶。多谢。桥本社长这次请我来，有何贵干？听说师之最近处境不是很好，师之在家里非常担心你。你后面那几个叔伯呢，我早就有耳闻，那可都是阎王修罗般的人物。如今令尊受伤隐退，他们不服你，想欺压你，我一点都不意外。晚辈知道自己学识浅薄，也难怪下面的叔伯不服我。其实我最近也在想，索性就把运输和种植两块产业分出去算了。我可不能这么说，这两种产业可占据了你们家6、7成的家产，你不要意气用事，因为一点点的挫折而放弃了家业。令尊打下的江山不易，你要好好守着。桥本社长放心吧，之前签署的合同依旧有效，后面接手的经营者也会履行合同，他们都是有经验的叔伯，同他们合作比我这个年轻人可靠多了。是这样，我自然不担心这个，我是不忍心看到你就这样放弃了家业。如果你有什么难处，尽管跟我说，我会帮你的。桥本社长有何高见？你和我女儿师之曾经有过一段缘分，那个时候你们还小，没能继续下去。等我知道的时候，你已经与杜家有了婚约，我很是遗憾呐。可如今你与杜家已经解除了婚约，会不会考虑和我们家师之在一起？你们两个郎才女貌，门当户对，又是那么多年的情缘。虽然师之
是庶出吧，但论容貌才情，一点都不比别人差。桥本社长，我很感谢你替我担心，也愿意出手相助。但是我现在还年轻，所以娶妻对我来说还为时过早。看来你是真的想把家业丢掉了。令尊是怎么说的？现在荣家的事情都由我全权做主。你是一时冲动才做出这样的决定，将来后悔可为时已晚啊。伯父此言差矣。除去运输和南方的种植园，我们荣家还有建筑和进出口公司。虽然不及运输和鸦片种植的利益大，但是养活我们荣家一家老小，完全足够了。年轻人啊，就这么点野心？有些不义之财，罪孽甚大，不赚也罢。况且我爹在受伤之后，他也觉得是自己早年作恶太多，遭了报应。所以我打算把那些生意出手之后，多做些好事，也算为自己的家人积德行善。伯父，晚辈生性谨慎保守，让您见笑了。是这样，我是诚心诚意的想跟你合作。感谢赏识。如果没有别的事情的话，晚辈就先告辞了。阿尚，阿尚，是我让父亲来找你的。只要你愿意，我们桥本家……是这，承蒙厚爱，但是我还是习惯把感情和生意分开来。如果你是看在我一片困境，希望拉我一把，那大可不必。我荣家上还不需要靠女人来上位。阿尚，不是这样的，我是真心喜欢你的，不然我也不会恬不知耻跟父亲说联姻的事。我真的想要嫁给你。我们在重庆的那一段，只不过是还未开始的青春懵懂，连一段真挚的感情都算不上。我现在已经有心上人了。人要往前走，目光要向前看。你也该从那段经历走出来了。阿尚，阿尚。冯小姐，这是刚刚拦截到的电报，赵华安的运输密码升级了。
还真的被你破译了，干得不错。来，喝一杯。好啊。就祝我们成功。对，祝我们成功。来，坐。荣家年初有一批货要往外运，这些堂主还真是有恃无恐。我查了一下这批货的一个运输动向，他们运私货居然比运公货还要多。哼！我以前还以为秦水根当家的时候会管理的还不错，但现在看来，秦水根也是拿这些功高震主的兄弟们没辙，所以荣家这个分裂早已经成定数。荣家，你觉得荣家上他会怎么做？他真的会如外界谣传那般，将荣家所有的灰色生意通通交给赵华安处理？看看就知道了吧。其实我在想啊，虽然这些灰色收入和灰色生意确实很不入眼，也很无耻，但是毕竟能挣很多钱，人又如何会跟钱过不去？我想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就与赵华安合作，他干活，我挣钱，一举两得。我觉得荣家上并不是一个喜欢坐享其成的人。看来还是情人眼里出西施啊。我跟他早就分开了。这个家待久了，也该出去走动走动了。这样吧，明天让保利带你出去玩一玩，四处逛一逛。好啊。来。啊。好看。保利，够了，买了那么多了，1年都换不完。别抱怨了啊，这才几件衣服呀！你可是跟着七爷混的，要是让人知道七爷的女人打扮成你这样，还以为他多抠门呢。我又不是七爷的女人。好了好了，差不多。就这裙子是不是长了1寸啊？可以吧，不长。哎，店员，有没有这种相同的款式，然后再短一点？哦，有的，我再去找找看。好，不用麻烦了，这个挺好的。现在巴黎和纽约的女人都穿那么短。我给你找本杂志。主少沉壮，荣氏分崩离析在即。不过也是，他才20岁啊，还年轻着呢，压不住那些老人也很正常。不过依我看啊，荣家光是靠着进出口和房地产2处就足够吃香喝辣的了，也确实没必要再去做那些个又缺德又冒险的生意了。好了好了，别看了别看了，咱继续试啊。哎，这个怎么样？来，看看。
爷，该走了。来得正好，就在刚刚，荣家在南方的几个堂口火拼，一连3个鸦片园子，甚至开着轮胎上绑了铁链子的车进地里，刚种下的球茎都给碾烂了。所以，接下来你是怎么看的？这个赵华安虽然拿到了公司的股份，但是他身边这群虎视眈眈的股东们，估计也正在谋划着怎么去搞垮他。我在想，如果现在这个时候有一封密信给他们，告诉他们赵华安最重要的货物的一个去向，我想他们应该愿意助咱们一臂之力，给赵华安制造点麻烦出来。聪明。此人姓刘，是赵华安重要的敌手之一。2个人在南方的实力是不相上下的。七爷，我想你已经有所安排了，接下来我们就拭目以待吧。